我家可能是东北最后一个吃上芸豆的。由于最近连着下了1周的雨，今早雨一停，我老就动身去园里了。园里种菜，就下1个礼拜雨在烂地里了。这玩意儿烂地里啊！啊，下雨下地真不能看。这水就是山上空下来的水呗吗？啊，对呀，在地满天就能洗净了。来混呗。啊，这雨是没少下，这河现在都挺宽挺宽了。昨天没不，昨天那水都来大腿根儿。这幸亏停了，这要再下2天就成海边儿这块。那还不好，说你一天到晚老看海，知道还得看雨。眼前是海，这雨。这没有毛病吧？这是。你看这2天这雨下的，这草有菜高，收收，你看长，你还能看着了。啊，西瓜也崩了，这个雨下多。我看，哪个西瓜碎了？你看，这个雨下多崩了，就碎俩。那你还想塞多少？你到塞能来吗？你还有一个好的。这个都红了，都快要好了。谁不学的？哎呦我天，早知道我早点吃好。那小瓜没有事啊？没事，这咱俩上院去看土豆，土豆还不知道烂没烂呢。你土豆也没洗啊？没洗啊。那土豆烂没烂？土豆没烂，土豆挺好，这一半天也好出了。没有，我看那芸豆也好，这个得加包包吃吧。啊，好，走，这多少心没了？没了，挺好，没了。老二，你说这回这场雨下，你是高兴还是闹心呢？你说你怎么说吧？分什么屋？庄稼好，庄稼长有1倍高。这帮门呗？帮门好，你菜用不了那么些水分，菜就这水多就老死了。总的来讲，农民还是庄稼为主，还是苞米，行，挺好，苞米好就行。芸豆结多大？我看还行呢，啊，也不小。还行。你也给豆浆摘的，我家锅面哈。好。我帮你摘吗？不用你，那我干够狠。你竟然还发面了？不发了，汤面，包一个包汤面真好吃。芸豆摘完了吗？你这么快？没呢，我看天要坏，又要下雨，你才买新车，我得早等可盖上，要不早完了吗？我买那2手车，你随便烧，不用管。买2手车能靠谱吗？不能3天2夜再坏了。不能，我这是在挂自二手市场买的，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，还能提供保险理赔记录，车况一目了然。这宝马才花6万6，油车还有2万公里质保，买2手车挂自有保障。那你去给盖一下，毕竟咱是新买的。这天能下吗？这天？哎呀，说不定这天实在雨了。白面一半热水，一半凉水和好后，醒10分钟。没了，这芸豆啊，西柚这高猪大油炒，包好吃。这芸豆现在都炒了啊！你芸豆你要不炒，有生豆味儿没有我吃。你炒包子包第一了，可香。你动不动第一？第一了，这好吃啊！最后加入葱花、姜末翻炒出锅。妈，爆挺快呀！啊，那不开风扇太热，这天儿啊。这天突然干什么？这个天就也看不了。咱这个恐怕提前供暖。提前要提好几个月啊！提前供暖呢？提前供暖。你这一盆芸豆馅能包多少？2锅。这是炒好那个呗？你这油不少，我尝一口。你干嘛？你着急走啊？啊？这都有毒啊！这是半天不许的。这俺没炒熟啊，这个。大头轻。不行了，我寻思哪儿得地有关系，找好给我着急下去。我有那关系，我有那关系，我又拍这玩意儿，我还有那关系，我有那本事，我还跟底下托人干好活。我上一报道的我。包好的包子上锅蒸20分钟。好了，找俺老爷吃饭。啊，好，我去。老爷，吃饭。吃饭。吃饭啊，好了。好。洋葱啊。啊，你晒它干什么？这师傅在干吗？这你才扣的呀？没少种。你这洋葱怎么不大呢？么事？带的晚。啊，这下雨你都下烂了。你走吧，你去洗手去吧，我帮你收拾。你把堆咋子抽里头？啊，不让瞎干。切。好了，老伙，你来吧，第一了。
这块怎么吃？啊，我去拿。那来吧，老虎，多少钱啊？好也不少。那老虎带吧，再讲。到没到处？看你点脸是吧？你把手机关了，我在这出来。不是，我不。你不都吃？你都吃，啊，洋洋叫我吃你，你狗死我！不是到处就到有的，你狗不狗意？吃饭。你打玩笑啊？咱俩谁大？咱俩老爷大。是你打那个啥脸你干什么？你在折腾我？好不好吃？哎呀，好吃。好吃。好吃就热。这老比头更不好吃了。吃饭吧。来吧，家人们，开饭了啊！这个包愿吃那个锅边的这个比较香，加点辣椒油。这芸豆馅搁猪肉炒过，太香了，真的。什么第一了？好吃。爱吃当啥？今天给你包。来，不用了，谢谢你，不用了。这真的啊，东北孩子就一到这个时候哈，真芸豆都好成一节了，真天天吃。不用，再来一个啊！这个芸豆馅啊，就得多放油，多放肉炒一下才香。太好了。